嘉义不是只有火鸡肉饭，还有农机展。今年展区一共分为有4大区，一共有200多家业者参加，有700多个摊位。去年超过10万人参观，今年有更多现代化、科技化、自动化的农机展出。大型农业机械、新农业机械、智能设备。农业附挂配套，园艺手工具。你家的风扇给力吗？农业资材，农机周边零件。嘉义农机展只展出4天，你还在等什么？